鱼，这也太过瘾了，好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张啊，今天又来赶海了。今天的天气特别的好啊，你看，这边的潮水都已经退下去了。走吧，今天提着小混混来赶海。这边这块礁石区啊，你看这潮水退得特别的干，我估计一般有水的地方就能有活。咱们找一找，哇，你看这个底下是不是有？我发现一个大钳子，一只大龙虾，出来。哦呦嘿，哦吼，跟大家致敬吧。大龙虾个头不小的，我用手把它拿出来。哎嘿。哦呦，一副很不情愿的样子。哦呦，啊，别弹了，一弹的我一脸都是海水，嘴里特别的咸。这底下也没有了，很容易找到龙虾肚。咱们继续啊，在这一块，石块底下都好好翻翻找找。你看这中间有这种海螺，这种海螺是壳，这个不要了。哇、哦，你看那边一个庞然大物在那里吸水，天哪，一只大八爪，这个好大呀，我的妈呀！哦，你看这个吸盘，哇、哦、哟，跟我手指都差不多粗啊！看这个大腿，你下来，哇、哦、哟，我的妈呀，这个好大，我得两只手上去拽它，出来吗？啊，这旁边还有个垃圾袋，我这垃圾袋都已经陷到这个水里了。垃圾袋先把它弄出来吧，都是一包沙，哇，这海洋污染。哦，我得用点劲把这个八爪鱼给它拽出来。呀嘿，一、二、三，哇、哦，太能吸了，扒得特别紧。哦呦，下来，章鱼哥，哦，下来了，我的妈，这大八爪鱼，这也太过瘾了，好大。一只手拿不动那种，太沉了。哦，好能吸，放桶里面，再带着它啊。哇塞，不要压着大八爪啊，不要压着我的大龙虾。哇，这都是我的宝贝。哇，它俩稍微错开一点，不要压着大龙虾，也不要夹它，好不好？我们和睦相处。走。哦，这边啥？这边一个什么？这是个袋子，大袋子。哦，看这个肉，哦，这里面的肉一看就很肥，你看到没有？这里面都是肉。哦哟，看这个裙边，特别的肥。这个带着啊，回家做个蒜蓉烤带子吃。带着，哦，看我的脚旁边这里还有一只大龙虾。哦，哎呦嘿，哇，这大龙虾这个手臂好粗啊！哇塞，又瘦了一只。哦，好贵，来来来，哇，今天发大财的节奏。两只大龙虾，我得打点水养着。要不然他们这些东西离了水会死掉的。好，来继续啊！哇，这一桶我感觉我要拎不动了。快过来看一下，哇、哦，这底下一窝这个八爪鱼啊！你看，全部在这个石缝旁边，这边还有。哇塞，这八爪鱼怎么全部搁浅在这的吗？这潮水退下去了，看这都是大长腿，这边好几只啊！哇塞！这是要发财，这只比较大，看，哇，这只腿还长，这只很过瘾，这还有往后退了，哇塞，哇、哦，看这么多，这三只啊，看这个底下，这底下还有，就这一只吗？哇，这八爪鱼就喜欢聚堆成窝的，这边又一只大长腿，好过瘾啊，再一起收了啊，看看这个石缝底下，可不要跑了的。哇塞，你看这边我看见什么，一对的这个大海螺，哇塞，卧沙了，看这个肉好肥呀，缩进去了，这边这一只还要大，黑色的，哇，看这个肉也特别的肥，发财的节奏啊。你们知道这是什么螺吗？这种南方叫响螺，得七八十一斤，我们这个地方叫毛螺，因为它身上有这种毛毛的，这个东西我们可不敢随意吃啊，这个有毒啊。哟，往后弹。我在这边那个水坑底下发现一窝螃蟹，你看有的卧沙了，有的就是在这儿，你看这个小东西还准备卧沙呢，这是个花盖，收了啊，这边好多只，噔儿又一只，好可爱啊，这个是公的耶，哦，这是只母的，收了它，这种大小的回家用那个辣子蟹吃，哦，你看个头都还行，挺圆乎的，哇、哦，这边你看还有海螺，然后这螃蟹
背对背在这干什么呢？直接收，哎嘿，又一只上货啊！我这一转都是啊，你看，哎嘿，过来，这只，这边还是卧沙呢，你看，嘿，哇，又一只，给你洗一洗，哇，洗得干干净净的啊，白白胖胖的，咱直接回家下锅就行。哇，这么多好多，这边，哇，这边又一只，哦回，你看，上来就拥抱我了，给你洗一洗啊。今天这个潮水一下子带出来这么多的螃蟹，哇，看上来就一桶了。这两个海螺感觉个头也不小啊，给它拔出来看看，有活的，你看里面有肉，看这里面有肉的，这边还有一个，赶紧拿出来看看，看是不是活的呀？哇，这也是有肉的，两个活的，这个海螺还行，吃了。哼，这边有这个毛螺。这个响螺，这个也特别的好吃，瘦了啊，哦，看特别的肥，这个肉你看都生出来了，顶盖肥啊，这种它这一只这么大，我估计啊这一只上市场上得卖个七八十少不了，这个螺很贵，挺好吃的。看看这边，哦，这底下又爬了一只，你看看这个乌回，看这一只也不小哎，看这个尖尖的，这个壳还特别的漂亮，刷出来以后可以当个摆件，跟个小螺号似的，是不是？收了啊，发财的节奏呀！今天都收的这些大货。这边有这个八爪鱼，哦嘿，哎嘿，它要逃脱，上哪去？它这个东西特别会吸，你看，这个爪细细的、脆脆的，你看，你看，扒在这个石块上，哦嘿，吐沫了，生气了，八爪鱼生气就会吐沫哎，下来，我不想逗弄你了，咱收了吧啊，直接带着。货了，看看这个水坑里面啊有没有货。哇，你看那是什么？这大龙虾好像还不止一个，这一对儿，这只钳子举起来了，我拿我的大钳子。哦，下面是还有一只，哎呦呦，往后弹。哦呦，干什么？你攻击我的摄像头，过来！不听话，你这个，你上哪啊？你的？这边还一只，哦，这底下盘着一只，哇，这只可以。这只钳子大，这只钳子小，看这个龙虾个头也还不错，收了啊。但那只跑走了，上哪去？来，哥们，我来收你了，别客气。哇，这只那个求生欲特别的强，看个头好大，很肥，收了啊。两只大龙虾又上货，这边这个石缝底下，看他们也是吸着一只八爪鱼。哎呦嘿，坏了，跳进去了，出来，哎嘿，拽出来了。小家伙哪里逃出来，哇，这里应该是一个八爪鱼洞，八爪鱼往里钻的，出来吧，收了啊。看看这个底下还能有吧，有没有了，看有没有了，这个洞挺浅的，不是很深，应该没有了。哦，这边看这边好像有只八爪鱼，哇塞，哎嘿，哇吼，吸得太紧了，这只八爪鱼个头还不错，看，还行啊，长长的腿，收了。哇，看这个底下，哇的妈呀，好大的一个大脑袋，这个也太猛了吧！哇，这是大八爪，你看这个八爪这个腿全在这一块，成一个转盘的。哦哟，巨型大章鱼，出来！哦哟，很活，下来，哦，扒得特别的紧，哇塞，哦，一只手拿不动，看。这个头好大，哇塞，哇、哦，这太过瘾了，这回家这一顿都吃不完啊，放高压锅里面直接去炖就行了。他闭上眼睛了，这只八爪鱼，你看，哦，他挺享受的，瘦了啊、哦，带着，太沉了，我的妈呀，哦，我都没注意，你看这底下这只海参完全深陷其中，你看这里，是不是很难发现啊？这只海参已经完全变形了，哼，已经融入到这个石缝里面了。这个大海参个头是真大呀，不小的。哎呦嘿，你看小触角，哦，一小触角，是不是都是它的小爪、小吸盘？海参是可以。哎呦，太滑了，收了啊，带走了。啊，今天这一下子出来太阳了，好耀眼啊！看我们今天的收获吧，大八爪、大龙虾，哇，这个桶真的是太拥挤了，我觉得我要换大桶了啊！最近这个收获真的是太颇丰了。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